小姨子，再不老实就是钱小姨子。你妹打我，你妹的。谁妹？你妹。他好像在骂你。谁骂人了？你妹。哎呀！你妹的。你怎么跑来了？你喊我来的呀，说今天去吃鸡。嗯？没有啊。我喊来的。嗯？你干嘛？小姨子，肤白貌美大长腿，帮我们勾搭，勾引。引诱一个无敌战神来上分，不然多浪费啊！哈哈，姐啊，打死他吧！去出生岛吧，飞机快起飞了，帮忙姐一起吧，正好四个人。好的。发现目标。